都安尼甲叫啊，这爸爸绝对袂叫唔对啊，是安怎？啊，大家嘛咧讲迄老爸甲叫老爸啦，安尼，所以这个要不要再验血 DNA 呢？原来6个月再验，他懂得什么叫验血啊，但是他就会叫爸爸妈妈，因为什么？它里面就有一个认爸爸妈妈的功能啊。啊，在这个人也是，人被造的时候，上帝造你之后就把功能放在里面。你是要知道那个是上帝造了你，你是从他而来，所以你跟他之间有个回应，你要回应。啊，上帝创造万物的时候，没有把他的形象样式给万物。而且鸟也要拜上帝没啊？人家别讲，咱从现在开始做祷告再吃饭，没啊？马我这个敬拜性的功能，他没有拜上帝，因为他没有按照上帝形象造的，不知道。啊，我们呢有上帝形象样式，所以里面有个敬拜性，要跟那个造你的那个师傅条干哦，这个连接了，连接就对了，是吧？过来，好，过几分钟，是啊。我们都要谈到哪里？神的存在是基本的，每个人出生不管你是文明人还是不文明的人拢知啊，那么一个天地一个心啊，这个神的存在，一旦人压制他呢，就是不易抵挡真理。人吼，你假先啊，无上帝，你假先啊，心内不来，你那么死啊，伊就讲我要去见上帝啊，我要走了，对不对啦？来见上帝。啊，你比如讲你没有神，无啦，这嘛是最准的有啊。你假先啊，你是后要假先，我是较万岁啊，你假先讲无上帝。你监考咧考试的，明明老师坐伫遐咧看，啊你讲我拜老师，没有老师在最好，是安怎？头地要咧偷看，好方便啊，对不？啊，上帝明明都在，遮看，上帝拢把你看你创啥，你咧想啥，伊拢知啊。啊，你硬讲伊无不存在，你就想要做歹事，你毋知安尼想。上帝明明都在啊，无你按哪来？上帝不在啊，啊这个太阳、这个月亮，这样你要有顺序，不要乱糟糟。太阳跟月亮乱糟糟，你 BBQ 完了，这个哈哈了，搞不了 ice cream， 那你变成啥？变成冰块，那个尾牛手机变成冰块，太阳的手机 BBQ， 烤肉。啊来拄好，啊人咧上帝就伫遐咧骂你安怎？啊你眼光无，这目睭，所以这个啊，这眼睛看了，眼睛看的太有限了，那看不见的才是真正看见。保罗唔捌上帝，专门研究上帝，咱唔捌上帝。这大光甲照了以后吼，目睭才青的啊，迄阵心才光啊了，才看见那个看不见的神了。我说主啊，你是谁？啊，我是谁？啊，你来等到教会研究神学，你知道我是谁？我研究的是上帝。啊，对呀，我就是上帝，我是耶稣，我是被你逼迫的耶稣。杀无奇怪，啊，耶稣是人啊，伊是神啊，在神人合一，哪有可能是？三无，伊就去研究阿拉伯旷野，去研究3年，讲啊，我即嘛想有啊，就是伊吼来看地上啊，从无限暂时界进入永恒界，进入暂时界来啊嘞，能见的跟不能见的合一啊，那看不见的变成能看见的啊，啊你怎么看见？从心为眼睛看到，人类眼睛看不见很多了，空气甲看有，我咱两个中间有空气啊有啊。啊，那空气看无，咱看有就惨啊！你看有，我就看你无啊！你是傻聊的啊！当然嘛是看无，上帝造那个看不见的，并不是说它不存在，存在。正义，你敢看无？无啊！这几工这电视常咧看咧，我伊甲看74个月结束，啊！我嘛要偷较济咧，安尼，这个是正义嘛？啊，正义敢看有？看无？唔知正义啥？民主啥？嘛唔知，爱你都嘛唔知。你说我爱你，来。你这个爱给我，我去给你分析、化验一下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，好不好？这成分，无可能呢。按照上帝有没有造？有啊，有创造。按照创造看无啊，看不见的现在可以被看到了，在用细心的眼睛看见那看不见的，那个就是神的作为。大行代志哦，你刚看表象，表象背后那个创造者你无看，对啊。好，来，来，开始课来借几分钟啊喏，好啊，来开始。咱讲话煞啦吼，后礼拜袂记啊，后礼拜免来啦，母亲节啦，母亲节大家食饭啊吼，去参加去求渡啊，所以咱家免去讲，对吧哈？第二，神人之间的交界点啦，咱直直讲的弥赛亚要来啊啦，啊吼，迄种预言啦，
啊，真正弥赛亚来啊了，这道在人间，变成来啊没？道就是神啊，神跟人同在，我做以马内利，对不哈？讲要甲好名，我做以马内利哦。耶稣7个名啥较好？天使啊，天使啊，天使甲迄个牧羊人讲啊，今仔日要生一个救主，属基督啊，伫伯利恒啊，甲迄个约瑟讲啊，你搁甲带来了，免见笑，伊吼后摆要生一个囝，迄个是上帝囝咧，吼，拢总讲7摆，讲7个名吼，天使讲的啊，甲好名，耶稣，什么是耶稣？把他的同胞哦，对这黑暗中甲救出来，见光明，这脱离罪恶捆绑，这就是耶稣啦，哦，啊救主啦，主基督啦，基督的上帝囝，基督啊至高者啊那个圣者，拢总7个名对吧？吼，这个天使讲的啊，天使甲好名，最懂基督的呢就是天使，天使呢叫约瑟，叫玛利亚，叫牧羊人，去甲普天下人去讲啊哈，好消息哦，对吧？这7个名啊，天使好呀。所以道呢，跟人同在，不，神跟人同在，我说以马内利啊，以马内利，这嘛是7个名中间一个啊，以马内利。道在我们的中间啊，哦，道住在我们间，显示了我们与神不是永远隔离。伊咱是咱的妹，有一个交界。这希腊的神话里面哦，真多神呢，很多神哦，啊，河里面有神，啊，月亮月神，这个桂树还有桂树神，啊，还有酒神，哦，叫对神呢，这个神都他有世界，也是改的，神跟神之间的交往啊，跟人之间是隔离啊，但是呢，咱的宗教不是呢，神跟人之间交界结合。道住在我们中间，显示我们跟神不是永远隔离。基督是神人之间的中保，伊就迄个桥梁啊，桥梁啊，就是那个通天的路啊，天路，天的路，天梯，是暂时与永恒的交界点，能界跟不能界的交界点。上帝创造的时候，历史有了70年；上帝成为人的时候，历史有一个中心点；上帝审判的时候，历史有个终结点。历史就是时间跟空间啊。这个时间跟空间啊，有个起头，有个结束。上帝创造是一个起头，上帝审判的时候是个结束。啊，中间有个交汇点，就是上帝亲自到人间，这个交汇点就是十字架，就是耶稣基督的降生，耶稣基督定死的十字架，这是一个历史的中心点。哦，在这之前，咱人拢是律法的管理，这个之后是恩典的管理。律法跟顶罪啊，恩典是救赎啊。啊，这个中心点的改变，这个划时代的改变就是十字架，基督十字架。所以保罗讲呢，我不跟你讲哲学，我也不跟你讲智慧，我现在不跟你们讲神迹奇事，我现在只讲一件事：基督与他的十字架，这个中心点，基督与他的十字架。因为呢，上帝以此作为整个历史的一条红线，因为上帝呢先有创造的旨意。才有受造物在他以外的存在。上帝如果不创造，还有谁呀？没啊，只有上帝啊。上帝以外，我们就没有人了。啊，上帝如果不救赎呢，我们人类都没有盼望。啊，上帝如果不启示，没有人了解神。对呀，所以你看，这个都是神的工作。所以上帝决定道成肉身，才有神人之间的交接，不是交办，然后交接了。好，我你旗下的派，还有一个小点框，写成交接。成为中保性的救赎可能性存在。所以上帝不结束历史，人就没有可能从有限进入永恒，享受永生的盼望。既然上帝是永活的上帝，因万国爱兄弟，所以他不希望他所造的人每个人都是永死，所以他要想办法把你救到永活，跟他一样永活。因万国因万国就是永存啊。所以呢，神要来做一个动作，什么动作？让你们重返荣耀，救赎。让你们回到身边。所以，如果世界不结束的话，你们永远没有永活的盼望。所以，世界要结束，审判啊，审判了以后呢，你到神的国度里面来，享受永远的存在，跟神永远存在，这是神的心意啊。所以呢，要有个结束啊，要有个起头，有个结束。我是阿法，我是欧米伽，所以要有个起头，有个结束，对不对？好，还剩个几分钟呢哈，第三了啊。耶稣基督的神性跟永恒性，这块来讲足一摆啊。他的神性跟什么永恒性？
耶稣基督不是干那些肉体，这到为这个人的身体在我们中间用肉身显现的那个而已呢。你别看一样那，你要想说他是永恒的神。保罗原来看耶稣就是只看他的肉身，只以为是普通的人，一天到晚在发神经病，讲说他是上帝的儿子。这个人哦，跟他的宗教信仰无同，所以保罗定咧掠基督徒咧啊。落尾哦，保罗讲啊，伊就是迄个神啊，就是上帝啊。所以保罗讲，我甘愿做你奴才，一生一世做你的奴隶，耶稣基督的奴仆。你写批拢来写奴仆，伫罗马时代咧做奴仆哦，毋是凯撒的奴仆，你讲做啥物人奴仆？你若做别人的奴仆的话，你就对皇帝无尊敬了，迄个跑死啊咧，对吧吼？啊，你保罗甘愿要斩头，嘛甘愿讲我要做耶稣的奴仆，是嘛？因为他是神性的神性，他是神，不是因为他爱耶稣基督的大爱啊，他愿意一辈子做你的奴隶，他是要做基督的奴隶，基督的上帝囝，基督的奴隶，所以你看这一生哦都改变了。耶稣基督的先在性是超越历史的永恒，他哦在历史还没有创造以前他就存在了，耶稣基督就存在了，基督就是王，就是什么？满红旗红就是永存的，他是有拥有的，他是永恒者。不是讲你看那耶稣咧，像当然咧三搞，所以他也是不啦，不啊，这是圣经写的，我写来了，圣经写的他如根出于干地，根哦，对个大地出来无水分的，388，啊，迄个面哦，憔悴哦，枯槁，没有加农美型。圣经写啊，以赛亚书哦，迄就是讲耶稣吼，原来身体吼，无讲食臃肿吼，像摩西啊，食遐悬大，无啦，人就普通尔。啊，所以就看伊无够看，这个是人的，哪里是神的鸦片，是不？啊，所以他没办法结合在一起，观念无法度改变。你不要讲基督是永恒的神，耶稣呢是暂时的人，他两个是合一的，是讲一个想通的，想会通无？保罗就想会通，如果保罗想通啊，我甘愿要做奴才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看世想跟他不死，永存界自我存活的那一位啊，就是耶稣基督的，他是自由拥有的上帝，他道成肉身进入历史中，在暂时中向我们显现。他的爱何等伟大！他放弃了永恒天上的尊贵荣耀，来到卑微暂时的世界中，披戴血肉住在我们中间。我们应该来到基督的面前，他当有态度来敬拜他。若只在历史中认识历史的历史性，将其你俩对刚才那些讲，我告诉你啊，新派神学啊，这张给新派神学了哈，他们的思想里面哈，去神化，去基督化，去神。把耶稣基督当成人啊，去基督化，基督是神吗？或者去神化，去神格化。耶稣是人，耶稣是魔幻，他的品德那么样高超，他是圣人，所以我们要尊敬他。这不是新派神学啊，不要神啊！你们只要把他当魔幻神啊，不是，他是神，我们要接受他才能够成为新造的生命，才会成为在基督里面的人。因为在基督里面的人才能够得救，进入了永生，不同系统啊，对哈，所以他不是他是神格化，他不是要去神格化。新派神学现在讲求就是去神格化，耶稣基督是个完人而已，不是真正的神是天上的独一无二的上帝啊，这个就是回教徒讲，他不接受耶稣基督，他认为他是先知的一位，这样，所以耶稣基督哦，把交给比较基督，不是啦。他还要测试一下学生哦。你们说我是谁？你讲我上我去了。好，现在讲你是以利亚，狼嘛，啊，你是先知的一位，狼嘛。啊，只有那个说你是永生上帝的儿子，也就是说这个不是你发明的，是天上的神指示你的，我的父指示你的。好，从今以后我要告诉你们宣布一件最伟大的事，我要建立起教会，在这个磐石上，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。意思讲。你这么了解啊？我就是上帝囝，安尼，教会要起造伫我的心情里。这个你不要上，教会要在真理之上建造。教会，迄阵才宣布教会。以前我刚开始宣布。为什么要宣布？因为你们了解我就是神的儿子，不是人呢，我是神的儿子。能够把这个观念结合在一起的时候，
我要开始宣布建立教会，教会是上帝的心意哦，上帝要拯救这一批人，这一批人就叫做教会。哎，这批人怎么拯救？借着耶稣基督，他的道成肉身，他的死，他的复活，来拯救这批人。这批人就是神的心意，教会在新的国度里面有份的是教会。好来，我出来，第30集啊，哦，重点来讲了以后，你看有啊哈，然后迄顶界人，迄个外国人，咩外国人，迄个大陆人吼，伊就看了以后讲真赞，所以我就讲，我回去啊。有没有问题？基督日下礼拜讲11课啊。下礼拜6月啊，我们在上这个第11课了哦。较简单一点，我讲了以后，就要讲圣灵论。基督，特别强调感谢你，感谢今仔下晡一条阮理解面前，伫这个所在领受你的话，让阮知圣经遮尔奥妙，让阮知你的道理遮尔深，总是阮有谦卑学习的心，阮要遮领受。求你将这个话人收束阮，求你找信心，过来感动阮，阮会当明白你的真理，阮即世人拢行你的真理中间，阮也要将这个福音的传到所有的人，互因了解，人毋是伫这个地上有啥物愿望，总是有愿望伫这个永远国度内面活，求主你的帮助阮，阮几力来行这个天路，总是阮读圣经的时阵，常常会当看开分别，总是你将这个原则诉说阮，阮抓着这个读经的原则。照这个原则来读圣经，我会当得到启示，得到明白，得到觉悟，得到悔改。感谢老主，求你帮助阮，祝福阮在座每一位，阮后次会再来继续来读这个，咱们祈祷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好，神主。